再后来，秦玉衡被灭门，大师兄长崎不知所踪，云穗嫁给了顾江，生下了顾家如今的老三，顾朝夕。可我听说，云穗在嫁给顾江之前，就已怀有身孕。有些事情你知道的越少越好，你只需要知道，只要有大哥在，你可以永远无拘无束的做顾问说。走吧，别让瑞王久等了。原来三弟，我从前不知，四弟跟大哥私下这般亲厚，就是不知大哥打着何种算盘，是真心交好，还是想要得到四弟的支持？你说三弟并非顾家之子这事，大哥如何知晓？四弟又从何得知？二姐邀我前来，就是为了让我看这个？自然不是，我今日叫你来，本来是想让你帮我选一件衣裙，不过，如果三弟当真不是顾家人，弟媳如何打算？这些捕风捉影的话，想必二姐是不会轻信的。弟媳这样说，我便知晓了。走吧，既然瑞王相邀，我们也别让他久等了。不过你说，瑞王为何忽然宴请？今日能与诸位在这里相聚，实属幸事。大家莫要拘谨。我同朝生多年以书画交友，结识的红颜更是承蒙玄机的照拂。问双呢，也算是我看着长大的。这位顾家老三，虽然今日不在，但我与朝生亲厚，便也全将你当作是弟媳了。雨落不敢，只是有些遗憾，我偶得一盘残局，听闻三少主奇技了得，便想与之切磋。如今看来，恐怕是心愿难了了。有何难了？王爷既有如此兴致，我便差人去寻。王爷，我也曾就棋局同夫君多次探讨。若王爷想寻对弈之人，不知于洛可否一试？美人相邀，我自然是无法拒绝的。来人！王爷。啊，抱歉。王爷有心事。唉，如今匪患初平城外暴雨，致山体滑坡，将云崖寺冲垮。父皇因皇帝的事一病不起，我本不欲管这些，但此刻我才明白自己的无力。若能选择，我宁愿每日观棋斗画，在太平盛世之下做一名闲散王爷。啊，今日难得大家相聚，不说这些了，继续。王爷，啊，府中有要事，今日不能陪大家尽兴了。四弟，可要对弈？可惜这棋局未完。不过弟媳，对弈瑞王，你怎会如此不藏锋芒？也不怕他输了棋局，迁怒于你？瑞王棋技精湛，看似随意无章，实则步步为营。难道这盘棋你会输？时局尚早，还未可知。
果然是观其如观心，弟媳可有观其难辨其心之人。不会是我三弟吧？阿洛，那天我是……对不起。咱们还能回到从前吗？你我相识已有5年，在玄机阁，你从未有少主家子，善良、热忱，也是我所见之人中最为干净通透的。你对我来说，不仅是同门少主，我也是真心将你视为我亲弟。如今我嫁给朝夕，随他称你生四弟，自然是不会将你那热无心的话放在心上的。时间也不早了，我该回去了，你也早些回府。这不是顾家的三公子吗？正好在这儿遇见你，免了我去顾府的麻烦。这个就交还给令夫人了。还有这个，那就辛苦顾公子了，小的先告退了。他人呢？他说今日天气寒凉，怕主人在宴席饮酒，身体不适，做了汤温着就出门了。他去哪儿了？你怎么没跟着？去了胭脂铺，有安卫跟着。他做了什么汤？说是驱寒醒酒的汤，可要我现在端来？不必了，等他回来吧。嗯。主人，他说这汤要热着喝。下去吧。可相思悲，为一个谁？自知往事纷飞，情难追。流到的轮回，参不透是非。与你错对，我有愧。终红沉睡，我敬一杯。别当此场相陪，风月泪，你一笑凄美，同
快走，你别管我。我又怎会丢下你不管呢？一个男人哪怕性格再温和，若是连自己的夫人都护不住，不必担心，我去就好。回来了。嗯。谢谢。早点休息。咱都守了多少天了？哎，是。糟了！听说了吗？昨天夜里，衙门那9个人认练的尸体被盗走了。啊？什么人会大半夜的盗尸体啊？哎呀，说的就是啊。夫君留步。夫人何事？那具尸体本就疑点颇多，如今遭窃，夫君何人所为？在下不知。城外云崖寺坍塌，已殃及周边百姓。我看过朝夕店铺之前的账目，从前他便免费看诊和募捐。我想以他的名义捐赠一批物资。你既已决定好，去做便是。夫君，城中最近有些流言，说衙门那具尸骨便是朝夕，所以我希望你能随我一同出面。但你无需担忧，他从前的募捐从未留名。你只需要在殿内清点，随后在马车内静候便好。夫君今日身体可还有不适？
未曾。物品清点已完毕，你只需要随我去趟店铺即可。我身体还是有些不适，你叫玄清陪你去吧。玄清已出门，替我办些事情。夫君，方才不是还说身体无恙？朝夕虽因身体常年在这院中，却曾不留名接济过很多百姓，药房更是每月都会免费请郎中看诊赠药。如今若他还在，听闻此事，想必也不会置之不理。三少主果真是风光霁月之人，也难怪你愿意趟顾家这趟浑水。夫君这样说，像是吃味了。自然不是。诛伐之事虽是因春风醉引起的，不过我会尽全力补偿你的。如何补偿？待三少主归来时，我定会向他请罪。请罪？如何请罪啊？说你我二人不洁？非也，此事一切罪责在我。你中了春风罪，可我没有。若论罪责，恐怕我才是该万死之人。我们不必争论是谁过错，便只当此事从未发生过。喂，把这抬过去。施主，有劳各位了。我们不去云崖寺吗？带你去个地方。来，喝口水。谢谢。记得还是服药。谢谢，谢谢。儿子来，让大夫给看看啊。哎呦。前几日的大雨让云崖寺坍塌，有众多商户在瑞王号召下为寺庙募捐，但这场大雨让这些猎户同被灾祸殃及，鲜有人知。我怕这些人无人照拂，便请郎中先行来义诊，只是未料到大哥也已先行，差人将物资送到。啊，府中还有要事，今日不能陪大家尽兴了。怎么了？我只是在想，大哥究竟是什么样的一个人？人都是有善恶两面，盛世之下，谁都想做善人；败世之下，又何以笑他人为恶？与其分辨他人善恶，不如为其留下善良。所以你临行前收到的消息便是这个。
既然也有人帮扶，也请了郎中，想必他们没有什么需要帮助的了，我们就先回吧。哎，回来了，回来了，回来了！怎么样了？让我喘口气。我跟你们说啊，那帮官差说我们的房屋坍塌是自己的问题，他们不管。我去之前就知道会这样，还好有顾家的大少爷和三少爷给我们送来了这么多粮食。是啊是啊，多亏了顾家，顾家真是大善人呐！真是。还有一件事，银崖寺的墙不也被冲塌了吗？啊！银崖寺的人今天修缮，在被冲垮的墙角发现了一具尸体。尸体啊！等等，怎么会出现尸体呢？哎呀，这谁知道啊？夫人不是已经帮了他们，为何还这般愁眉苦脸？我素来不喜管这些闲事，不过若朝夕见此情景，他那般心善之人，恐怕会更添烦忧。若是三少主平安归来，那时你二人便可同济天下。我们区区商户如何可济天下？不过，听闻瑞王最近有些忧虑，如今太子薨，若瑞王有心为民造福，恐怕倒也不失为一件幸事。你也这般觉得？娱乐不过女流之辈。商户如何？女子又如何？有为百姓之心，即为滴水之意，也可成为大旱时的第一滴雨，垂危之际的最后一滴水。主人，主人，云崖寺墙下发现一具尸体，尸体是位成年男子，如今已被官差带走。他随身带着医者的针与药，官差在他身上发现了一个与他简单衣着不符的香囊，可属下瞧着那像是大少爷的。下去吧。是。若尸体一早就被埋在院墙之下，雨水冲塌围墙时就该被发现。夫君是觉得那具尸体是坍塌了之后被人放到那儿的？你觉得人是被他杀的？顾朝生此刻就在寺中，官府顺着香囊去找到他，也是迟早的事情。常人若听到这样的事情，不是应该先关注尸体身份？你又未见到尸体，为何先关心起凶手啊？毕竟此事与大哥有关。难道你就不好奇，死者是谁？大哥不是带了一位郎中来试探我的病情，不是他吗？夫君莫要太过费神，偶尔也要休息一下。这个月新进的一批药材已经到了，玄清今日去清点，我也让他将适合调养你身体的药材先带回来。如此，便多谢夫人了。你我之间何必说这些？若能让你身体康健，便是世上有灵丹仙药，我也定会跨越万般险境。
去为你寻来。夫君不是很喜欢这油带酸涩的葡萄，若喜欢，便多吃几颗。夫人玩的可还尽兴？未曾。主人，但说无妨。我已按照主人吩咐，仔细检查过那具骨骼。自骨骼长度和骨龄推测，尸体极有可能是三少主。知道了。大哥应该也在猜疑，那尸体是被我盗走的，所以才派人来监视我们的一举一动。需不需要我去？不必了。若他们想看，就让他们看。只是，若那具尸骨当真是朝夕，想到他含冤而亡，我却无法祭奠。主人，不过，大哥应该很快会有动作。云崖寺坍塌的墙院下，发现一具尸体，尸体旁遗落的香囊，极可能是大哥的。那具尸体，去查一下。若我所料不差，应当是秦神医。醉仙楼的老板娘秦神医，如此接二连三的死亡，偏偏都赶在我们之前。一切或许并非巧合。您是说，您的那位夫人身边有细作？天蓝，好了好了，我不说了，我就是在怀疑会是谁。不会是他身边那个叫什么青的侍卫吧？如今这顾家我已探得七七八八，除了老家主的房间和山顶上那座高塔，我没太敢轻易靠近。情况如何？就那样吧。顾朝生看起来和普通的商户没什么区别。顾玄机院中倒是种了很多毒草，他整日不是在房间研究这些东西，就是去醉仙楼练武。至于那个顾问霜，他更简单了，房间里干净的什么都没有，每日就是沉迷练武。哦，但他武功不低，我没太敢轻易靠近，怕打草惊蛇了。对了，那天我中了醉仙楼老板娘的毒，您把解药给了我，可您不也闻了那香？您后来怎么解的毒？继续盯着那个人。顾朝生最近在监视着扶风阁，若无要事，不必联系我。是。谁？怎么喝酒了？
你这是要去哪儿？二姐邀我一叙。今夜天气寒凉，夫君早些休息。为何造化弄人？在我刚知道同胞的兄长当年原来未死时，就得知了你已身死的消息，又让我再以为自己寻到所爱之人后，才知道他原来是何故不得殿，何以为家？原来因为我在，他连祭奠你都做不到。师傅，我已经没有什么可以教你，主上也不必再以师傅相称。如今的我，也不过就是个守墓人罢了。一日为师，终身为父。罢了，你根骨绝佳，我已将毕生所学传授于你，天机门也算后继有人了。不过，你不要怨恨你的父皇，他在那个位置上有太多的身不由己。我又怎会怨他？你有多久没有真心的笑了？莲姨当年遇刺，与你哥哥一同离世。若是有他能陪你，你也不会像如今这般。虽然我也因莲英的死也对他，但你父皇力排众议将你立为太子，本是想保护你，未曾预料，反而让你陷入了险境。他也因此假意冷落你，想以此来保全你。这里为何有座新坟？天机门，无论嫁娶，同去同归。也不知我还能当几年这守墓之人。师父，你该走了。人这一生，何谓真假？真相与假象往往相生相依。只有你敢于相信，才能看到。莫要到了最后，追悔莫及。为师面容，心一细，言何以显，共此生。生离未遇，长相忆。夜梦频寻，影难成。命途多舛，
各天涯，兄弟情深，似海家。幽冥何处寻无兄？星辰闪烁，雷电家。弟媳今日来与我同聚，不知所为何事？二姐前几日不是一直邀我一聚，只不过不知为何二姐会在这茶楼。是，这几日我想着为醉仙楼办一个重开大典，也在届时宣布易主的事情，这才想着知己知彼，提前到旁边这家店看一看。弟媳可要好好帮我看看。我本想着在当日献舞，不知弟媳能否指点一二？娱乐功底浅薄，怕难陪二姐舞姿。谁说的？弟媳宿州一舞可是惊艳四座呢，不知我今日可有幸得见？宿州这样小地方的小事，都逃不过二姐的耳目。二姐真是让人惊喜。只是刚巧路过，见那家酒楼内热闹，便去瞧了瞧。不过那天沈将军也在，还真是很巧呢。二姐此刻还在忧心于我，不如还是担心自己。我怎么了？弟媳是怕我舞姿笨拙，当众献丑？二姐的舞姿自然是极美，只不过醉仙楼临时易主，本就古怪。前老板娘离奇遇害，她遇害又与我无干系，我这可是正当买卖。那是自然，只不过如今顾家这艘船本就在颠簸摇曳，此时二姐大办开业大典，若是为了吸引有心之人，你我今日一叙便已足够。弟媳的话我记下了，只是我很诧异，你竟会愿意这般提点相告。二姐不也是送了我一份大礼？我哪有什么大礼？若是我这儿有什么能入得了弟媳的眼的，自可随意拿去。赠人以笔，是护身厚礼，还是图穷匕现？还是要看使用之人。弟媳所言的使用之人，是你，还是我？二姐以为杀手与暗探的区别为何？杀手需要武器，暗探不需要。武器会让暗探暴露身份。对于暗探而言，世间万物，乃至对手的武器，皆能为我所用。时间不早了，我先回去了。你我之间，又到底是厚礼，还是图穷匕现？
主人，这首诗很少有人知道，是曾经一位诗人为悼念故友留下的半句话。明明未提及生死相别，却句句皆是山河万卷，美酒佳酿，无人与共的思念。你倒是有心了。大少主院里可有差人来？未曾。他倒是比我想的要沉得住气。按照主人吩咐，这几日我暗中跟随大少主，家主将他拒至门外，他又暗中去了玄机阁。只不过顾玄无言。主人料定他今日会来，是因为香囊一事，官府已经要查到他头上。他若是想借用玄机阁之力，今日我与二姐一叙，他自有意提起，在宿州曾见过我为沈将军献舞。那日任务隐秘进行，只有你我二人知晓。主人，天子任务隐秘，我绝不会向任何人提起，更不会做出泄密之事。起来吧，我自然是信任你的。前几日，扶风阁有刺客潜入，你被暗算后昏迷。在处理刺客时，你说听见了异响。是，属下当时神思混沌，但在与刺客对峙间，似乎听到了异响，就好像是有人在暗中相助。知道了。三少主夫人，衙门今日因尸体失窃一事差人来问，大少主让您过去，说有几个问题想问您。知道了。你留下便好，我去就回。嗯。你可知罪？那便要看大哥定我何罪。衙门里那具无人认领的尸骨，现在何处？既无人认领，我又如何知晓？那我换个问题：今日你的侍卫在何处？今日，药房新进了一批药材，我便差他去做了清点。若大哥有任何不适，我明日也可以让他去准备些药材补品，为大哥送来。清点。发生何事了？雨落呢？大少主来者不善，将主人带走了，一切可能与三少主有关。
你可识得这是何物？倘若这骸骨不是顾朝夕，为何要将其道出，偷偷掩埋？如果顾朝夕已死，扶风阁里那位又是谁？你费尽心思进入顾家，就是为了玄机阁阁主之位？只可惜，玄机阁虽掌控情报命脉，但却始终依附于顾家。且不说顾朝夕的死是否与你有关，倘若有一日父亲知道此事，你认为他会留你？大哥希望我如何？看来弟媳倒是识趣。我本以为要与你多费一番周折。好啊，明人不说暗话，想要玄机阁可以，但必须归顺于我。助我登上顾家家主之位，否则这玄机阁的主人可以是你，也可以是其他人。哼，你这是何意？三少主不能进，三少主。余洛只是好奇，大哥如今为何那么匆忙，唱这一出鸿门宴？你这是要反悔？如今人赃并获。这骸骨，无论是交给衙门还是父亲，骸骨？莫非大哥觉得这袋中装的是骸骨？我的夫君就在这里，大哥莫不是信了那些流言蜚语，手足不实？今日我也去了云崖寺，见官差发现了这香囊时，便觉得眼熟，后来我才想起。所以，我便让玄清将其倒出，想着晚些将后续处理好，以免衙门怀疑到大哥身上。如此香囊，你竟用木盒掩埋，你当真以为别人不知你是何居心？听闻大哥被家主拒绝后，去找了顾玄武，这些人都是他借给你的。可大哥以为他拒绝帮你处理香囊一事，又怎会平白无故借人手给你，来挟制于我？人并非大哥所杀，大哥又为何如此畏惧衙门的调查？至于我是何居心，寺中发现了尸体，线索指向大哥，我为顾家，自然希望为大哥善后。只是我要调查清楚，事情真相如何，也要清楚大哥是否是余洛应当搭救之人。我既能将香囊倒出，也必会将此事查得水落石出。只是权柄在我，就看大哥如何抉择了。日后便希望与大哥协作愉快。顾家如今局势难断，大哥难道一点都未察觉？你买凶冷言，借玄机阁之手杀婉娘，当真觉得一点风声都没有？你借郎中之名，想试探顾朝夕是否识得那枚玉佩，可你又怎知，那是不是寻常的郎中？事到如今，大哥觉得顾家事还只是家事。大哥可以回忆一下，是什么促使你买凶杀人？又是什么契机让你带李郎中为朝夕看诊？我没有买凶杀人，李郎中也不过是我担心三弟的身体。不急，大哥可以慢慢想想。
今日时间也不早了，就麻烦大哥请人来清理好这些尸体。不过，希望大哥今晚还是可以睡个安心的觉。我不知道顾玄武对你承诺过什么，但是日后若你遇到他，还是绕路为好。夫人，侍卫并未回禀，大哥是否会有危险？危险？若能引出幕后之人，岂不是更好？这秦慎英之事，你当真要管？我原本也未曾这般想，但夫君不是说过，与其等待分辨他人善恶，不如为其留下善路。夫君如此慈悲之人，我又怎敢妄开杀戒？夫人也该知道，并非是我慈悲，而是在这权柄之下，与其杀掉一个人，不如让他成为你手中的一把刀。显然后者收益更大。只是，我始终是别人的一把刀罢了。既如此，当初又何必趟这趟浑水？又何必将自己困在这里？现在这一切，当真是你想要的？夫君以为我想要的是什么？自由。自由。夫君以为何为自由？飞鸟翱翔是自由，鱼游入海是自由。可既然世间有弓箭渔网，那我们眼前的自由，都不过是云烟过眼，俗世皆为樊笼。对我而言，真正的自由，是手里要有刀。为何不让玄清与你同来？他有更重要的事情去做。是吗？还是你从未相信过任何人？但今日你能来，我很开心。时候不早了，走吧。报！说，安排在大少主身边的人行动失败，一个都没回来。是。夫君，你上次比试的赌注还未说过，不过我倒有个问题想问你。什么问题？夫君其实并非手无缚鸡之力吧？是夫人教得好。你昨日不是应用得很好？
情急之下碰巧罢了。当真是碰巧。不然，夫人你觉得呢？三弟，三弟真是好福气，弟媳这般美人，即便我是女子，也想将你娶回家呢。二姐说笑了。只是，这醉仙楼，我已经打算再兑出去了。弟媳说的对，与其台前表演，我倒是更喜欢幕后关系。不过，我近日听闻了一桩趣事，半月前有位公子在醉仙楼。再加上用了些小手段罢了。尺寸合身，二姐有心了。哎，凤冠还没试呢，应该快到了。怎么会是你送来？在外面碰到的，便顺手带了进来。你们聊，二姐就不打扰你们夫妻和睦了。婚前相见，听闻不吉利。因我成婚多日，不过是补个仪式罢了。你需要我帮你完成婚典，那大婚之后，你有何打算？夫君呢？有何打算？清风拂流萤斜阳，故乡深深岁月藏。青石板上